我吃我自己。炸裂的好吃。哎呀妈，跟着福克姐怎么每天吃的这么好啊？每天吃的太好了。旅行就是要吃好是最重要的，吃好住好。谢谢大家在这一程对我工作的支持。肯定，我们是肯定的。喝一杯，喝一杯，都在酒里了啊，都在酒里，谢谢大家，愉快的广州行，愉快，谢谢我们的导游。我觉得这回的导游是米其林导游，因为吃的太好了，就是我觉得是我们旅行中最好吃的一站。哎呀，疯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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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实在广州啊。这两天就真的是安排太好了，他安排给我们去爬龙舟，我都觉得我好像变年轻了。加油！全都做得很好，体验了不一样的广州，非常的享受。哇，好美呀！天哪，太美了，太棒了。柯姐做导游真的没话说，玩得开心。您看，像他这样的好不好找？呀，不要看我，看我干什么？我们给你找一个。如果10分的话，我会打11分，超标完成，很满意。今天把这些都吃掉啊，可劲吃啊！不给星星子留任何的一点。星星子当导游的时候不够，我贴心让大家吃好住好。反正我老公买单，这个钱包要吃点亏了。我们可可劲儿了啊！我们不要因为这些事情，可劲儿造，我们就是要开心。可姐是那种自己安排的特别好，安排的也很细，然后也有她自己一些风格，给我很大的压力。来吧，哎，我们碰一下杯吧，这样祝我们所有人都幸福快乐，然后健康平安。